雷天昌俊老师的那个破坏，这个秀已经太新秀了。怎么办？会三十一号一号的房价。是哦，然后有三十一号。对，三月。贺老师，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我被打了！耶！你看他们有多恨我！我被打了，他居然这么开心！我就说了他两句，他就……我以为他不会说什么，结果没想到他居然把手机放下，直接冲上过来。总这么跳就行了，很开心的那种。在台上。收费了，那个拿脚往前顶点。啊，对，这边是。哎呀，你装。对，那我现在刚喝了一点水，有点打嗝，刚喝了点乳气，又有点打嗝。轻一点去。好的。我记得很少有老师上数学课用教材的。现在谁用教材？一本练习册在手。只有上语文。还有英语。我刚刚都想去睡一会儿，就刚刚躺下去。就说要到我们这个节目了，让我去补妆。头发刚刚压住，他早来一秒钟我就不用补了，不然头发又塌了。哎，真是。何老师，感觉今天状态怎么样？成功人士，巅峰住宅。来，我们舞台上那个花絮照，然后佳慧进步了，挺好的吧？我也不知道。老师，拍完这个再拍个团歌，然后就是我那个 solo， 我觉得挺好的。如果状态好的话，其实一遍我就觉得可以搞定。你对我有信心吗？有啊，还是你在镜头点一点啊，有信心。年轻人就是要狂啊，年少轻狂啊，这是迪哥说的一句话，借用一下。道具啊，没关系，给我就好。不是我拆下来的啊，他搭在这儿。来，那个到他们这边打。我真的没有弄，他本来就搭在这儿。哦，你现在上台了？什么叫你现在还没上台呢？没事，你别上台了，你也上台了。你刚说你没上台，真的是没上台。来吧，赶紧的，张哥，快！喂喂喂，我在微分的错，有点大。哎呀，
先背先背先背，我要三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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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呀，轩，对呀，轩。啊。好了是吧？来，我们四个报考师辛苦一下，我从2分30起，然后我们。我今天骗了人，他刚刚纠痛我了，我骗人，我直接吃了这个数，真的。是不是？我。哎，我偏不你回来。啊，看来我没捏的。来，2分30，音乐准备。重庆的那种，丰都那边是7，但是城头普通话是4，普通话呢？2，也算，还有一个7。谁谁谁？谁谁？镜头的，因为你做的表情管理不是，是我真的我就抓了，我怕你给你装饭，所以我就没有用力抓，然后就掉了。看第二遍吧，看第二遍吧，是吗？是吗？吃完了。嗯，我也想吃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没把握好。主要是我怕吃到待会儿要补妆刷。就算你做洗洁了，这样告诉你什么都没吃吗？我都没吃到，好像痛吗？痛吗？不痛吗？我累红了，我真的我累了，不是不是，真的真的都不舒服，都不害怕。谢谢大哥，下次不会再来。双下巴，你有要了四点钟变成双下巴，我也有双下巴，都有双下巴，你这是有吗？都有，我这是双下巴吗？不，只要故意挤都有，我感觉没有什么，我没有故意挤的，有，这只是一层肉，双下巴，这是双下巴，你这都分层了，我看一下，什么是双下巴？出来，叫我加油。没有紧，没有紧，他很紧。我的，再紧点。我加油，加油，这是吃的多。那我都，我要不要进来？好，烤着吃。我看看张哥的撅颈肉。全都吃完。张哥福建好福建啊，我两个，我就可以。两个。最尖的，人侧方位的，对呀、啊，只要我，我接不接？你看我的好处，给我的，你们我的，真的好尖，这要跟钻石一样，跟金刚石一样，像钻石，他在说，对呀，我说话是这样。在里面，他可以感受自然。
啊，不好意思，蹲着吗？啊，够了。没有，还没有发挥呢。我能下来。上了，上了，上了。哪个又是假的笛子？真的出事了。之前那个播音的老师在吹了，他会吹，其实可好了。这边我一定能唱得很好，八米三是吧？没有，等会儿八米三，快等会儿。还有哪里？还有哪里？知道吧？又不拍你，别说。直拍。有直拍。我就知道他这样。有直拍吗？他假装不知道。不是，有些地方。假装不知道。但我有些地。然后直接给到拍不到他的地方，让他讲。这样的，我然后他坐我前面，有直拍吗？怎么？下个线。啊，张哥。张哥装响啊。张哥好帅啊。在危险的边缘蠢蠢欲动。过来，我跟你讨论一件事儿。跟你讨论一件事儿。在谈兵哥是不是还是要？不是，马亚琪又把我鞋带解了。哎，拍照了。啊？那个、我发誓不弄你，我发誓不打你。我发誓你。OK， 你发誓了呀？我是发的誓，我刚才说的誓。那么大家直接就专业安保团队。专业把专业放在第一上。小宋，别闹，小宋。动作啊，对对对，动作。我们换一个统一的动作。站的，好恶心啊！真的。
是我的籽了。这儿，我的籽了，是这儿啊，我的种了。
方加速。